欢迎来到刺猬帮。今天有一位设计师朋友要我帮忙，左边是工程师手工做的光学机构样品，我们要把它转移到右边的客制化电路板上进行实验。这是要移植的 LED 灯珠，这次会用到烙铁以外的焊接工具与技巧，还有加热板与吸炉的使用。有兴趣的朋友就一起来看看吧。我们拿出恒温烙铁，温度设定在300到330度之间。解焊时如果锡不好融化，可以用海绵或铜丝球清除烙铁头之后，再沾点焊锡就可以比较容易解焊了。拿到的样品看起来是手工焊接的 LED， 我猜因为他们没有使用恒温烙铁，所以好几颗 LED 因为烙铁的高温让白壳融化变形了。当下也有好几颗 LED 已经损坏，所以第一步我们先把 LED 解焊下来，再测量 LED 的好坏。解焊下来之后，接角多少会有一些残留的锡，我们可以沾一点助焊剂的烙铁来把残锡清除掉，再用电表或 LCR 镊子来测试 LED 的极性与好坏，也可以顺便知道 LED 的驱动电压落在什么范围了，之后搭配电阻就知道买什么样的规格。虽然 LED 白壳上有缺口可以辨识正负极，但每一家生产的 LED 标准不同，有的缺口代表正极，有的缺口却是负极，所以保险起见还是可以实际量一下比较安心。接下来我们把锡膏挤在电路板需要焊接的地方，它是许多很小颗的锡球加上助焊剂组成的膏状物，平常不使用的时候锡膏需要放在冷冻以防止助焊剂挥发哦，要使用再拿出来。把 LED 确认极性后放在电路板上，因为锡膏的助焊剂稍微有一点粘性，所以 LED 就会被暂时粘在电路板上。 LED 摆完之后，我们拿出恒温加热台，温度设定在260到300度之间。为了美观，你可以用耐热胶带把不必要的铜箔遮蔽掉，这样如果锡膏加太多，可以让加热的熔锡不会扩散到旁边。但其实最后发现不用贴也还不错啦，你可以自己斟酌一下要不要花这个功。我很爱这迷你恒温加热台，左边这台是我12年前自己做的恒温加热台，就是因为当时常见的加热台都比这些大很多，开机功率很大，升温又很慢，又很占体积，因为面积大，所以还常常不小心烫到手起水泡，常常需要局部加热时却需要整个电路板都加热，所有的零件就会再加热一次，有上白漆的电路板也会渐渐的变黄，所以我就自己做了一台，平常时我就用来烤牛排。12年前做的小型加热台自以为已经够方便了，现在更喜欢这种迷你恒温加热台，像这里就可以局部加热，适合实验或小批量上件的用途，如果是需要大量制作，那就还是需要大台的加热台了。电路板加热后，你会看到锡膏融化，因为锡的表面张力会把 LED 灯珠自动拉到正确的位置，这时就可以移至下一颗继续加热啦。你看是不是效果比用烙铁焊接好看多了？焊接好之后，我们拿出可调电源供应器，设定好输出电流后，检查是否都正常。如果发现不亮，就再检查 LED 是不是放反了。再来就是焊接 USB 电源线， USB 里面通常红黑线是电源的正负极，绿白色线是信号线，可以剪掉，外面铜网跟铜丝是接地与抗干扰用的，也可以去掉。在这里串接一颗可变电阻，就可以调整 LED 亮度啦。继续拿出可调电源供应器，用螺丝起子转动可变电阻，调整到希望输出的电流就完成啦。所以除了用烙铁焊接外，恒温加热台可以更轻易的用在贴片型元件上焊接与解焊使用。
但插件的零件怎么办呢？就像要拆滑鼠的微动开关，因为很难同时加热多只接脚，就变得很难拆。这里有一种工具叫锡炉，也有人叫锡锅，是让焊锡融化在一个加热容器里。但市面上的锡炉都非常大，而且耗电，倾倒时更具危险性。所以我们基于迷你恒温加热台的基础上，手工 CNC 制作一个迷你锡炉配件，就让加热台马上变成迷你锡炉啦。温度设定在260度左右，因为尺寸小，而且加热功率高达65瓦，所以只需要几分钟就可以融化整锅锡咯。把锡块放入锡炉里加热，锡融化后表面会有一层薄薄的氧化物，用铝或铁制的薄板把氧化物刮除即可。我这里就直接用美工刀，就很好用啦。使用时只要把插件的接脚沾一点助汗剂，再浸润在锡锅上一拉，你看零件就直接取下来，超简单。如果用烙铁可能还要搞很久，甚至把零件都拆坏的可能。锡炉除了可以解焊插件元件之外，你也可以用来帮电线上锡。一般气包线要上锡，要先用小刀刮除绝缘层，再用烙铁上锡。如果只需要几根那还好，量大就很麻烦。这时你可以不用刮除绝缘层了，将气包线沾上助汗剂之后，直接浸润在锡炉里，融化的锡就会直接把绝缘层融掉并上好锡。你看是不是超省时又方便啊？电线也一样，剥掉电线皮之后，沾上助汗剂，直接浸润在锡炉里，马上就完成上锡的动作了。虽然烙铁也可以完成上述的动作，但效率实在差太多了。如果你有一定数量的需求，那这就会让你事半功倍了。以上就是加热台与锡炉的一些使用环境介绍。我们手上还有一些少量制作的锡炉配件，搭配很可爱的刺猬锡块，皆采用的都是高纯度波峰焊锡材料制作而成。锡炉采用航空铝合金 CNC 制作，因为手工制作数量有限，如果有兴趣的也可以分享给你啦。需要的话请参考下方文字描述区咯。好啦，下次再分享一些好玩的电子科技知识与实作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